说到兰州，你从名字来看啊，老雷就觉得让人着迷，你会联想到花儿啊、蝴蝶呀。兰州以前叫金城，但是这是1500年前的事儿了，是隋朝的第一个皇帝赐的这个名字。不过这次老雷啊，离他走得越近，这个空气感觉就越浑浊。确实，这个城市啊是以重工业为主的，四周又加上是群山环抱，所以它的空气流动性啊又比较差。感觉你到那儿就看，就跟有一个人在电话亭里抽烟，就那么糟糕。2年前啊，老雷是坐火车来过，从平凉那边过来。当时他就记得自己啊，坐在一个十字路口，拼命的吃那个甜的好吃的不行的西瓜，那西瓜汁儿啊，顺着下巴都往下滴。这一次他来到兰州啊，因为他习惯了，因为这个进一个城市啊，往往我们这个地方都是一个大桥，你进去就算是进到这个城市了。这块也是，而且他每次都习惯，就是到了大桥，他要往那个桥底下看一眼。结果这回看的是一头死猪，就躺在桥的下边，灰蒙蒙的，腹部也鼓得胀胀的，周围啊感觉就是阴云密布的。当时他还想呢，哎，怎么没有野狗过来骚扰啊？朱莉说啊，只有你们老外才会听到一个什么中国地名啊，就从这个字面啊去揣测原意到底是什么。你们德国的汉堡，你能想到它是汉堡吗？它不就是一个城堡吗？那法兰克福呢？你觉得它是一个浅滩吗？它也不是啊。所以就说从地名的字面去猜测是完全没有什么正当理由的。他从斜坡啊，踉踉跄跄的往前走，努力的不让自己摔倒。越走啊，他越惊恐的觉得，这个城市，呃，确实不像那个电话亭里那个抽烟的人，但是确实像一个被玻璃罩罩住的一个大烟筒。反正就是污染极为厉害。应该说，在这儿一呼吸你就直接得病了。可是它啊，其实西方也有很多的城市是臭气熏天的，只不过呢，西方的那些城市已经不再扩张了，它就是死气沉沉。而兰州现在啊是生机勃勃的，不断的在扩张。而政府呢，估计也是因为想让这个城市的空气流动起来啊，好像是在周围的山上炸了一些这个豁口出来。但是仍然挡不住啊，这儿的大干快上，各种的混凝土建筑啊，正在加速的在建设。拖着脚步穿过了市中心，这时候晚霞将整座城市染成了金色。这一下想起来了，跟那个以前叫的那个金城的名字还真的挺相称的。老雷认出了一个上次他来的时候啊拍过照的一个人行天桥。那个时候他来的时候啊，还是一个毛坯的正在建的一个东西，而现在呢，它旁边已经建成了那个闪闪发亮的高楼的那个玻璃外墙了。这大楼上边悬挂着计算机之城兰州，下边啊就各种的什么笔记本电脑啊、手机呀、这样的海报，人们呢也在这个大楼里穿来穿去的，确实色彩斑斓。在这个人行天桥上啊，看到了一个女的无家可归啊，或者说职业要饭的呀，反正就躺在这个桥上边，四肢呢是侧卧着，扭曲成一个问号，身子前边啊放着一个
装了几张小钞票的一个碗。其实老雷啊去过好几个城市了，已经在别的地方啊见不着太多这样的要饭的。这对于他一直啊在这个田园风光里啊，走了好几天啊，看那些羊群啊，看那些村庄啊，他觉得啊，哟，还有这样的事儿啊，对他是一个巨大的冲击。其实他不知道啊，很多这些都是职业的。走了将近30里啊，确实今天这一天他累得筋疲力尽的，但是他恼火的是，走了好久，还是一家酒店都不能收留他。第一家呢，那前台的接待员特别的那个温柔的说：“这是为了您自身的安全。”老雷已经累的呀，话都说不出来，挥挥手出去了。其实他心里边，因为经历这么多回啊，他已经习惯了。虽然他也生气，你看你们这首都啊，天天到处，挂着什么同一个世界、同一个梦想的，你那奥运标语，怎么就到这兰州那儿了啊？随便一个旅馆还得要什么接待外国人的这个特殊许可证啊？第二家呢，歉意的冲着他笑说：“完全是为了您的安全。”哎呀，这老雷啊，就本来这个呼吸就很困难了，这时候对兰州更是不带感冒，有点开始上火了。经过了多次努力，终于住进了一家酒店，安排在10层楼。透过窗户啊，他在黑暗中看到了山峦的剪影。把网线插进电脑，还开始搜索去慕尼黑的机票。哎，看见啊，5月5号有一班价格还算是合理的，但是呢，离那天他要在兰州至少要待1个星期。没事儿干，那肯定就是认识新朋友吧。哎呀，这个苹果电脑啊，它又卡顿了。解决不了，你看你们就好了几天。我认为啊，我跟他们客服都说了，他说他们工程师找不出毛病来，我说用不着吧，打宣布这个禁止中国的 ID 访问某些东西啊，开始啊，包括这个我们现在的很多的新的这个什么政策吧，反正咱们被封杀吧。总之，你看吧，这中国 ID 从手机到什么啊，都开始不好使了。唉，说哪儿了？哦，对，老李认识了一个小李，他给他起名叫布鲁斯李，因为呢，这小李长得跟布鲁斯一样的那种特短的，完了有一点这个啊月牙儿凸进去的那么一个发型儿。这小李呢，跟几个人啊，他们4个人坐在一个路边的餐厅里。小李呢，正把这个酒杯啊放在桌上，然后就咧嘴笑着说：“你还真为那个姑娘飞回去啊？你确定你见面了以后，你还会继续你这个徒步旅行吗？”旁边呢，那有一个啊是带着滑板来的一个小姑娘插话说：“你看，没准人家连那个回程机票都没买呢。”说着啊，这俩人就开始咯咯咯笑。只有那个外号管自己叫 Cool Dog， 就是冷狗啊，酷是冷酷的意思。这个人一脸严肃，嗨，异地恋就是他妈这么糟糕。这冷狗啊，酷狗酷 dog 啊，是他自己给自己起的外号，因为他说他最喜欢的音乐人就是酷玩乐队和那个史努比 dog， 所以他一边取了一个字儿啊，一个酷一个 dog。
老雷呢就跟他们在他们工作的附近旁边啊那个餐厅里边那个吃的饭，也不是说就在他们工作的地方，其实就是一个塑料桌子。这几个人是干嘛的呢？是卖这个户外用品的。怎么认识啊？老雷的鞋不行吗？不是在那儿让人家给修的，越修越糟糕，所以他想买一个新鞋。而这两个人呢，他们是大学生，业余时间就是自己啊开了一个户外用品店，里边全是各种的品牌啊，有中国的，有进口的，而且都特别时髦，而且相当的昂贵。这对当时的中国人的收入来说啊，不过老雷也理解，在欧洲的户外用品也是相当贵的，甚至他们那个店里啊还有一面墙，就是玩那个攀岩的。这四个人呢，他们就坐在这个店里的一个塑料桌上，完了桌上摆的啊，就是旁边店那个餐馆给送过来的什么那个毛豆啊、酸黄瓜呀，完了就是一会儿来一大盘啊那个羊肉串，感觉就是跟北京啊晚上吃夜宵街边那儿差不多。走出这个他们那个店的时候啊，这酷 dog 还问老雷呢，说你真的不担心，如果你现在回去见他，你的计划就会化为泡影吗？这个时候啊，周围特别安静，远处能听到汽车的轰鸣声。老雷呢，环顾了一下四周，有那么一瞬间啊，他突然恍惚，哎，我怎么就从北京就一路徒步，还真走到这儿了呢？像做梦一样。到了慕尼黑啊，阳光倾泻进那个机场的大楼，护照的那个边境的啊那官员一脸困惑的在老雷和那护照的照片上啊来回的那个扫，因为这个他不是胡子都那个头发都长得特别凶嘛，那肯定跟那个照片里的完全不一样了。随后不耐烦的挥手让他过去了。一看，你想啊。低的一个那个生活标准嘛，那生活标准足够在亚洲过一好日子，所以有好多你看那时候在那个尼泊尔那街一条街，每家那个小旅馆里边住了一帮的这种嬉皮士，就是拿着这个失业金，足够在这儿过得相当不错的日子了。所以就认为啊，估计也是这么那个吃社会饭的。老雷这时候回来啊，他故意的吧，反正是只拿了一个塑料袋，背包就留在了兰州，有点像把人质扣在那儿的意思。就那我怎么也得回去。到这个大厅的时候啊，当门划开那一瞬间，他其实心头啊有那么一点点的小恐惧，因为他担心朱莉不会过来接他。好在来了。7天后啊，当他再次乘飞机翱翔天际的时候啊，依然还能感受到朱莉那手心那份宜人的清凉。飞机飞过亚洲上空的时候啊，正好那个机上的影院播着一个爱情的喜剧，他就摸着那个衬衫口袋里啊有一个窄窄的小字条，这字条啊是他们在慕尼黑有一家这个亚洲商店买那个幸运笔杆，幸运笔杆里面呢都给你加一个小纸条啊，就跟算命似的啊，你今天应该干嘛呀，什么什么那种的。那小纸条上写的呢是今天你的一个朋友需要你的
善意。他觉得确实可能这字条啊，就指的是朱莉很需要他，老雷应该待在他身边才对。也确实啊，那一天他醒来的时候，突然在新闻里得知四川地震了。可是这时候他已经打包准备出发了，那边啊就传的都是数万人死啊、失踪啊，电视台啊全在那儿报道这件事儿。朱莉的脸都白了，完了就花了好长时间才联系上自己的家人，因为那边电话网络全瘫了啊，都往里打呀，都在那儿找人呐。好在啊，他的家人是平安无事的，说家里只是家具倒了，而且为了安全起见呢，所有人现在都在户外过夜了，因为可能还会有强余震的。老雷本来应该陪在朱莉的身边，你想这么大的事儿啊，家里人都这样，但是老雷觉得机票也订了，是吧？还得走啊，规矩就这样呗。其实我说就是不爱，呃，机票订了又怎么样？你退了是吧？国外至少能退你一半钱吧？你还是廉价买的来回的，是不是？哎呀，反正啊，这个男人给自己找理由的时候，你只能是我生活中的调料，而不是我生活中的主宰，或者说主食。哎，总之，但是呢，朱莉送他去机场了，呃，虽然笑着啊，但是脸上确实是强忍的悲伤。这个男人和女人啊，再说一遍，是生理上和基因上的两个世界。女人是要常陪伴的，就是不在身边啊，一丈以外，那丈夫就不算丈夫了。所以他估计啊，他们俩争的啊，上一次那在一起呀，还有这个责任承诺呀什么的，这些啊，到底上床就算男女朋友吗？还是不上床？到底是怎么样界定啊？我觉得真的东方人跟西方人还是有差别的。飞机上那不是演着那个爱情喜剧嘛，正好演到这个挺感人的场景，音乐一响起，哎，喜剧嘛，应该是 happy ending 嘛，大家都嘴角冲上，完了，但是老雷不知道自己是怎么了，眼泪流下来了，一直流到他的大胡子里去了。说到这个女朋友朱莉啊，他想到了那个带鱼，欧洲人啊管它叫发尾鱼，其实在中国的大城市啊随处可见，但是兰州特奇怪，没有，弄的那个超市啊，那地下室里那超市，那专门卖鱼的那个女售货员都困惑呀，说你为什么非买这鱼不可呢？我这儿这么多鱼，也确实，这个超市里啊有好多好多的鱼，什么样的品种都有，哎，就是没带鱼。可能是生活习惯的原因吧。北京的时候没别的鱼，就是带鱼。这个啊，是当年四川汶川地震的时候，记载的那个第二天早上，人呢到处在互相找啊什么的。其实是因为啊，当时老雷跟朱莉开玩笑说，你如果愿意做我的女朋友，我就送你一条鱼。当时朱莉还笑呢，啊，就给我这么一个丑陋的带鱼呀、这意思啊，我为这个不值得吧？你送的这叫什么礼呀、这也是东西方的一个那个差别啊。即将离开超市的时候啊，正好他路过了一整面的那个拿电视机组成的那个墙，好几十个人
都提了着这个购物袋，就停在那个电视墙前边，看着那个屏幕，所有的屏幕都是内容一模一样，就是汶川大地震，哭泣啊，冒着烟儿的废墟啊，完了里边各种文字、数字啊，真的是啊，你想想，呃，那个时候刚统计出来的时候是6万人，而且还在继续挖呢啊。虽然说啊，电视机是没有声音的，老雷啊就觉得自己啊手里提了那个购物袋啊，稍微那个一动换啊，那发出的沙沙声都觉得格外的响亮，心情非常沉重。直到他走到电梯里，看到地毯上，一般不是每天换一个嘛，这是电梯里边酒店啊，一般到了一定的级别，它会有这么一个规定，就是它为了防止嘛，你不老不洗嘛，电梯使用率最高嘛，所以他都星期一、星期几啊都给你弄上。他看见星期五，天哪！这老外都觉得嘛，星期五是一个灾难日，所以他觉得这个地震啊也是不吉利。他今天的穿戴啊，因为都是崭新的，还算是整洁。不过啊，真的是2周他没有好好的走过路了，身体啊觉得有些迟钝。走出了酒店呢，他就踏入了1年中的5月份，而前台这儿工作人员一看见他就开始开心的冲他挥手，因为啊，这时候酒店已经传开了，这个老外从北京走过来的，还要继续往前走呢，走回德国呢。你看见他的胡子了没有？那头发了没有？哎，他就是回到那儿目的地了才会剪的。另外呢，他今天刚回来，他去见他女朋友去了，这些事儿全都传开了。哎呀，大家就觉得这老外好玩儿，甚至有人啊跟他那儿喊，祝你和那个黛玉好运呐、兰州今天的天啊，真的跟他半年前出发的时候北京的天一样一样的湛蓝。而他呢，这时候要离开了，第2次站在了这个中山桥上，跨过了黄河。这个地方啊，它的河面比那个枫林渡那儿要窄很多，而且河水啊要急很多。这是一个铁架子桥，那个河水在底下啊，你能听见那个咕噜咕噜的声音啊往下流淌。你光看这个外观啊，你绝对看不出这里边好多的部件是100年前从德国进口来的，而且它是黄河上唯一的铁桥。这儿的人啊，依然的非常喜欢它。正好啊，那个桥边上啊有一个卖报的那报亭，这老雷经常跟那个卖报，因为就这儿啊，能随便买可乐呀，买点小饮料什么的，还可以找个小板凳在那儿坐一会儿。这个老板呢，一听说老雷是来自德国的，立刻竖起大拇指，笑着说：“德国人造的，质量就是过硬，瞧瞧这桥吧。”沿着河岸啊，穿过了公园和一个新的开发区。在一个清真寺啊，前面人特别多，他就挤过去的。另外呢，又穿了一个狭窄的小巷啊，他想抄近路，但是因为可能是太久没有好好走路了吧，没觉着走的那么轻快。也许啊，可能是这个鞋他还没怎么适应。第2天的下午，其实他还在兰州呢，只不过就是兰州的郊区了。而地平线上呢，染上了一抹不太祥的色彩，乌云直接就从那山坡下呼噜呼噜呼噜的就过来了，一阵刺骨的寒风刮过来，粗大的雨点儿就咣咣的就甩在脸上了。
应该说啊，自打北京出发，他还真没有遇到过一场像样的真正的大雨。哇，那雨伞看见有一个雨伞都被风啊，噜噜噜吹到马路对面去了。完了，一个女的带着一个男孩就追这把伞，远处也能传来一阵阵的愤怒的雷鸣。老雷一看啊，也别走了，赶紧躲进了旁边一家小吃店。本来啊，他是想把那个雨衣啊，或者就是那个户外那个外套啊给套上就行了。但是结果他一想啊，哎，来都来了，直接坐下，点了一碗饺子。饺子冒着诱人的热气，外边啊雨水像鞭子一样抽打着那个柏油马路。可是啊，饺子这碗还没吃完呢，天空就放晴了，魔法一般，湛蓝湛蓝，恢复如初。只有地面上有几处小水洼，哎，还能让你证明刚才真下雨来着。这就是北方。有一个拄着拐杖的一个小胖男孩，走到了这个老雷跟前儿，打量了他。然后深吸了一口气，用特别激动的语气问：“你在这儿干嘛呢？”他旁边站着一个小女孩，老雷呢就指了指小吃摊那个老板娘，说：“我在这儿找一家客栈过夜，但是呢，这位阿姨说啊，这里没有客栈。”男孩看了看老雷，又看了看那个阿姨，突然一笑说：“有啊！”说着啊，朝老雷刚才来的那个方向指了指。老雷，多远啊？也就100多米吧。结果啊，小吃摊的老板娘一听笑了，耸了耸肩。等他们走到一个拿栅栏啊围着的一个发电厂，老雷指着说：“啊，你说的客栈就是这儿啊？这儿啊有一个大肚子的冷却塔，完了这时候还正向天空噗噗噗吞着那个白雾白云呢。”他刚说完，往后刚退了一步，结果一个保安就从那个玻璃窗后边啊，他那个保安亭子里边就冲了出来，大概想知道一个老外跑这儿来干什么。空气中弥漫着非常紧张的一种气氛。老雷赶紧举着双手往后又退了一步，没什么，没什么，我没找什么。但是那个胖男孩挥舞着手中的拐杖，这个叔叔今晚要住客栈。这保安的那个脸上啊，他那个上唇有点那个稀稀拉拉的那种小胡子，嘟嘟动了2下，眼睛呢因为怀疑啊，还眯成了一条缝儿。老雷又摇了摇头，又往后退了一步，结果啊，没想到保安反而点了点头，转身回去了，不管了。而胖男孩满意的哼了一声。小女孩一看老雷还在那犹豫着，没敢往前走，直接做了一个邀请的手势。于是几个人走进了这个发电厂的大院，经过了冷却塔，又拐过一个拐弯，哎，就被一个戴着安全帽的一个老人给叫住了。于是俩孩子又开始跟这老人解释。哦，老人还让老雷把自己的护照拿出来让他看了看，才点了点头，让他们继续走了。也是啊，发电厂我估计啊，巡逻啊，安全员嘛。走，终于走到了一个巨大的一个水泥建筑里边，窗户啊，那里边因为窗户小吧，反正里边昏昏暗暗的。这个女孩跟着男孩身后跑着楼梯，一边还跟他说：“这就是招待所。”为了能跟上这些孩子们啊，老雷还不得不一次要跨2节台阶才能跟上这小孩。就这么爬到5楼，哎，才在那个5楼那个走廊有一个柜台那儿停了下来。然后这俩小孩就开始喊：“阿姨，
过了好一会儿，一个阿姨出现了，一脸惊愕的用食指指着老雷，说不出话来了。男孩赶紧解释，阿姨还这么指着，一直在摇头。但是小孩继续在那儿说，哎，最后阿姨终于拿出了一份表格，放到了老雷的跟前儿。这个表格是给到这儿来啊，安装设备的呀，或者是什么的，反正就是招待那些职工的一个用的，你要填的也是一个就住的一个表格。老雷把里边所有的栏目都填满了。记得啊，上面写的什么工作单位，他给填的北京来的客人，住一晚20块钱，阿姨给他打开了门。胖男孩呢，还特别的那个得意的啊，居高临下的指着那个床，像长辈儿一样的叮嘱着老雷：“早点睡啊，好好休息。”然后孩子们走了。老雷这时候啊，瘫倒在床上，他深呼吸了好几分钟，才把刚才啊那种就是战战兢兢啊，有点紧张的那种感觉给消散了。走到窗前，打开了窗帘，看着那个冷却塔，那些装煤的站，这时候有一个满载着煤炭的一个火车，咣当咣当的刚进站，起重机臂在那儿来回的摆动，卸着货，阀门冒着蒸汽，整个这个傍晚的空气里啊，充斥着刺耳的嘶嘶声和嗡嗡声，这就是发电厂在心跳。我以前住过发电厂旁边啊，那噪音真的特别大。现在都是天然气的了，就很少了。好，我们下期接着讲。